非常荣幸啊，也非常惶恐，在这儿跟大家一起聊一聊这几年的经历。好。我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吧。我其实来澳洲应该是四年左右的时间，但是前2年就是在家带娃，基本上就属于是没出过，很少出家门儿，所以就是真正融入社会、接触社会，大概也就2年的时间吧。然后我在国内的时候是毕业于中国传媒大学，当时主修的是音乐方向，搞电子音乐一类的，所以当时本科和艺术就是本科和硕士拿的都是艺术类文凭。然后毕业以后呢，在中央人民广播电台做了7年的音视频编辑，然后所以那个时候就是工作的领域就完全是传媒方向，出国以后然后才转的 IT 方向，好的，好的，那是为什么想要转行到咱们 IT 行业呢？因为国内传媒和这儿这个文化土壤完全不一样，而且国内比如说你要是传媒的话，完全得靠嘴吃饭，靠笔吃饭，就是靠笔头，靠嘴去吃饭，去沟通啊。但是在澳洲这边的话，短时期之内，你对这种民族文化呀、本土文化呀，包括你的这个语言要求啊，这个要求它太苛刻了，非常非常苛刻。然后我那个时候，因为我不是刚生完孩子嘛，所以就精力和体力上是很难在短时间之内就打入澳洲本土的这种传媒市场的。再加上媒体，我不知道在澳洲怎么样，在国内是疯狂加班，熬夜熬大夜。所以说，就是带孩子不是很现实，然后种种原因吧，所以就当时就知道必须要转行，就是当时是做什么不太清楚，但是知道就是媒体是肯定做不了。好，那咱是如何迈出这个第一步呢？这个我觉得我可能就是有好朋友嘛，我有一个算是我人生中的一位贵人了，真的是我非常感恩他。他当时就跟我说，哎，你要不你试试 IT 吧？说 IT 吧，工资高，然后呢，时间来讲相对来讲比较灵活，就是你可以弹性工作一点嘛，然后工作好找，然后你还可以带孩子。但是他当时就跟我说，但是就是基本上就是很少有女的干这一行，或者说很少有女的转这一行。就是挺辛苦的，然后还总得学新东西。就是他当时，其实他一说，可能就是一说一过。但是这个当时信息量给到我的时候，我感觉就是真的是给我一个契机，就是改变我人生。我记得那天晚上，他跟我聊完的那天晚上，我就开始对这个 IT 在澳洲的这个可行性，我就开始进行研究。然后我就根据我自身的条件，我就开始做风险评估，就是我能不能入这行。那天晚上就开始研究。我记得应该是我从那天晚上到我报名降人，应该不超过一周。那还是真的研究的还是挺快的。就是对，因为那段时间正好也在家里也带孩子，带了快2年了嘛。就是其实有特别强的危机感，因为在国内可能媒体的那个工作的速度太快了，然后突然一下你就离开了你的那个工作岗位，然后你再带孩子2年。不工作，你就真的会觉得心里很空虚，然后我就觉得可能需要改变。那根据自身的情况，咱都做了哪些这个研究呢？今天如果在座的，如果说是也有就是零基础的，反正我想分享一下我当时就是研究的，或者就是我自己根据我自身条件吧，我分享一下我的研究方向。第一个是，就是我当时研究了一下这个 IT 的这个行业前景，因为在国内，我当时是处于国内的传统媒体，传统媒体当时其实已经被互联网冲击得很厉害了。我当时在央视广告部，那是其实是资金流最多的，而且是最敏感的接触客户的一个平台。我当时就发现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巨型广告商，巨头。他们都已经开始从传统媒体开始往自媒体方向去走了，因为确实，比如说在台里的广告费太贵了，那都按秒算钱，就是每一条播完了就完了。但是要是在这个自媒体领域，或者是就是互联网这块的话，其实你的产品可以永久留存。那个时候我就知道，就是IT 行业或者互联网行业其实是一个趋势，不过在国内转行肯定没戏，所以我当时也没太多想。然后第二个呢，就是
啊，关于自身能力，我当时也问了很多人，因为当时孩子在幼儿园，很多他们的那个小朋友的爸爸都是干 IT 的，然后我就问他们，我就跟他们聊天，我就说，我说你们觉着 IT 的话，工作的话，你们觉得难在哪儿？你们觉着痛点在哪儿？很多人就跟我说，说哎呀，其实就是脑子有的时候有点累，然后没有什么真正的休息，就如果说你有个 bug 没想出来的话，很有可能你下班了以后你还在想，然后就是工作可能总得需要提升吧，想升职加薪就得不断的自我提升，然后总得 Google 啊 YouTube 啊，然后读文档学东西啊。然后我当时其实听完这个以后呢，因为我是国内媒体出来的，就是媒体的那个行业压力，就是澳洲的压力再大，你跟国内的媒体比，尤其是跟就是北京的媒体相比，那都是毛毛雨，所以就觉得应该还 OK， 就是我觉得压力这方面我觉得还行。然后读文档的话呢，因为我在国内做的是音视频技术，然后我们也会涉及到这种软件的更新升级啊，我们也会去看视频学，哎，这个效果是怎么做的，所以就是读文档和这种频繁的 Google 啊百度啊，这对于我来讲我觉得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然后再有一个就是我双保险嘛，我就各种在网上搜，我就搜看你那个测试你适不适合学编程，就是有一堆题，然后通常都是考什么数学啊考逻辑啊这样的，然后测了几套吧，觉得哎得分还行，我就觉得可能哎能力我觉得应该还行吧，我当时就觉得哎这能力可能也没什么问题。但是呢我今天在这儿重点想分享的是，我想说是关于兴趣这个，其实我觉得是现在被很多转专业的人忽略的一件事情。因为转专业说实话，所有的在国内打拼的一切成果一切奖项一切业绩都没了，所以肯定他会从结果出发的，就比如说我是不是要高薪啊，啊，我是不是要这个升职空间啊或者怎么样。但是我发现我周围有一些朋友啊，可能看了有一些成功案例，然后就想相继入坑学编程，其实这是特别好的事儿。但我发现他们在学的过程中他们的心理负担很重，就是因为他们挺头疼的，说实话就是写代码挺头疼的。然后我发现他们最终极的目标就是我找着工作了，我就人生巅峰了，我就结束了。但是就是我想说的是，可能是你找到工作了以后，它可能是你学习过程中的一个小终点，但是它是你入行的一个起点，就是你以后每天的日子朝九晚五，你天天干的就是这种活。然后你工作当中它给你的压力远比你学习的时候要多得多，因为你学习的时候是你花钱在学，你工作的时候是人家给你钱。所以就是你入行之前啊，一定要反复问自己，就是抛开钱，抛开这种工作需求量，抛开高薪的生活，你这都不谈，你只要去想编程这件事儿，你喜不喜欢，你爱不爱干，有兴趣能有多喜欢。因为以后说实话遇到困难的时候你没有兴趣支撑挺难挺过去的。如果你不喜欢的话，你讨不讨厌，你至少你不能烦。就如果说你想写代码，你就说我头疼，我一看文档我就不愿意弄，那我反正我觉得我想给一句忠告，就是以后给钱再多这行也别转，因为转完了以后工作了以后可能还得转。这是我觉得我想分享的，就是关于兴趣这个我觉得是要考虑的。然后还有就是我当时想完这几点以后，我就在开始想实操了，我在想这个自己有一腔热情，有没有地儿能帮我呀，就是你得有老师啊，或者说你有师资也好，你还是有这个团队也好，不论怎么样你自己如果要是你在网上学，我觉得有点海底捞针。然后我朋友当时就跟我说是他说匠人学院在华人圈有名气，你搜一搜，他说你要不然你就咨询一下，你去问一问。然后我一开始我先没打电话，我就先去官网查，然后我就发现他那里面有那个叫新移民软着陆计划，然后当时很晦涩，不知道是啥，后来又仔细一看，后来发现里面它有零基础课，然后还有简历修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辅导面试嘛，工作内推啥。然后我当时就觉得我说哎，好像零基础需要的这些东西基本它都有。然后呢就是它还有一个 offer 榜嘛，就一堆打鸡血的那种成功案例。然后我就想，我说那可能就是可以，如果是咨询咨询啊，联系联系，没准就这个啊转行的技术支持就有了。最后一点我考虑的就是我的时间和精力的分配，因为我是一个妈妈，
这个是确实必须要考虑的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今天我们的那个宣传语写的是宝妈成功转行嘛，所以我也想就是想奉劝，如果这里面假如真是有宝妈啊想入坑，慎重，一定要慎重。我转行的时候我孩子是2岁，然后当时我算了一下我每天平均投入学代码的有效时间，这个有效时间指的是你刨除接送孩子，刨除那个做家务吃饭，就是只是你踏踏实实坐在书桌旁边有效的学习时间，每天不过6小时。但这个对于一个零基础转专业还想学出来点的人是绝对绝对不够的。所以当时我直言不讳的讲，我熬了很多夜，我牺牲了很多很多睡眠时间。就是这个对于我来讲，因为中国媒体熬大夜，非常喜欢熬夜，所以就是这个对于我来讲是家常便饭的一件事，我没觉得多难多累。但是这点确实不健康，我也不建议熬夜，说实话。另外一边就是我到我最后攻坚战的时候，就真的是我全战班后来要做项目的时候，我也跟我家人确实也沟通了，我说比如说像我先生他晚上周末他就得全力管娃，我就带不了孩子，然后我的父母也从中国到澳洲来帮我带孩子，就是这些东西都是我觉得转行需要考虑进去的一个时间成本。就如果说是一个妈妈想带孩子然后没有老人帮忙啊，就是完全靠自己，我觉得这么短的时间不太可能。你可能会成功，但是可能时间花费要更久一些。所以就是我今天我觉得能坐在这儿跟大家分享一些东西，我觉得也是我们全家人的努力，不是我自己一个人的。就是这几点吧，我觉得可能是我当时考虑的比较多的，然后想明白这些事儿，我觉得就入坑就是顺其自然的事儿，就很正常了。然后就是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也不后悔了，就反正因为我想清楚了嘛，我也不退缩，我也不后悔。所以就是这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怎么迈出第一步。这五点真的非常关键，包括我个人甚至都听起来会觉得第三点和第五点吧算是，因为兴趣确实是支撑你要走得更远。包括今天其实正好你在说的时候我也看了一下来听我们这个分享会，从名字来看其实有蛮多女性的，所以说我也不太清楚这里面有没有像您一样的就是刚刚生完宝宝的妈妈，如果有的话大家也可以都参考一下徐晨给大家的一个建议。你刚刚既然说了咱不后悔，那你有没有说你万一上了这个课找不到工作怎么办呢？哎呀，我其实那时候想法特别单纯，因为我那个时候我们全站的课有前端后端两位老师教嘛，碰巧教我们前端的那个老师他就是零基础转专业学出来，而且他的转型非常成功，他如果没记错的话他从开始学到找到工作应该是不到半年，应该是5个多月，就是他应该是就是至今匠人，我觉得也是非常典型的一个迅速上岸的一个例子。就是我学的时候当时我真没多想，我就看着他一人成功了，我就一直把他当做这个前行的目标和动力，然后眼里因为可能就只看到他上岸了吧，然后你也没想太多，你就一往无前的就走啊，然后特别坚信自己也行，就是他行的我也行。再加上我们那个班当时因为我是从零基础上来的嘛，我们班当时有几个零基础的小伙伴一起学，然后老师给我们鼓劲儿，然后我们零基础的那几个小伙伴也都互相打气儿，然后所以当时就挺斗志高昂的。其实现在想想有点后怕，你现在看多了就是看到身边一些其他的例子啊，想想那个时候挺虎的，没想那么多，就是勇往直前往前走。好的好的，那你当时这个勇往直前往前走的这个路上是如何去学习的呢？其实学习对于一个转行的人来讲说实话不用老是催，就是这里面我觉得可能跟那个就是跟普通的大学毕业生我觉得不太一样，大学毕业生可能他没有那么多的这种迫切的转行成功的这种压力，但是如果说是一个转专业的，他把所有之前的那些成绩全都不要了，从零开始学的话，其实就是学习这方面，包括你看教程啊，包括你做作业呀，我觉得积极性是特高，不用老师管，不用催。但是其实我觉得可能对于我来讲，我觉得匠人可能更多的是给我的其实不是一个培训机构那么简单的一个概念，它是一个
特别重要的一个社会关系网，对我来讲，就是我更看重的是它的非常宝贵的一些人脉的资源。因为作为一个转专业的人来讲嘛， IT 领域其实不是我的那个专业，我也不是科班出身，所以学校里的资源和关系网我全都没有。那这个东西其实你说你上课网课哪儿都有啊，中英文的都有，资源也特别多。但是就是匠人给我的感觉就是他有本土的这种就是实习经历啊，或者说他在实习的过程中他是完全按照本地的商业的这个机构去给你打造一个工作范围。而且就是他不是还有各种群嘛，也有讲座呀，就是你能认识到很多这种业界的这种大神大牛大佬，就这个在我眼里其实是最重要的。因为他当你有人的话，有人脉的话，其实他不光是你眼前的这些事情，可能你几年啊几十年的这种职业生涯呀，以后遇到什么问题啊都有人去帮你。然后你也知道以后如果要是想做一个比如说啊比较重要的一个决策呀，或者是想做一个另外的一个转变呀，就是这儿我觉得都是一个支撑你的一个地方。我觉得这种安全感和归属感是我很珍惜的。是的，尤其是在澳洲就业，这个其实大家都知道互相 refer 啊，其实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求职的方式。对，那咱们在学习过程中有没有遇到一些什么样的困难，那都是怎么解决的呢？困难最大的困难就是时间的调配吧，时间和精力是我最大的困难。因为确实孩子太小，然后要带孩子嘛，然后就没有时间去阅读那个大量的这种书籍啊文档啊，就是没有时间去一点一点学。而且本来 IT 这个行业其实更新迭代非常快，然后呢就业市场其实也是挺瞬息万变的，就你看突然一下比如说 一来了一个疫情，马上感觉就业市场就在重新洗牌。所以当时就感觉有没有可能有一个地方能把这个知识挺浓缩的挺对症的给到我。就比如说有一些基础的东西可能我在工作以后我再慢慢补，但是就是先把职场的这一块工作先帮我对付过去，一开始是这样想的。但是我觉得匠人就是他上课的东西其实就挺干的嘛，就省了我很多的那个时间去发掘其他东西，他就帮我省了很多精力去让我照顾家人，很对症很有效。零基础也是一样，零基础其实当时老师答疑啊，包括给我们举例子啊，这个是非常有帮助的。就是可能一个很晦涩难懂的一个例子，如果他不给你解释的话，你可能你要就翻各种各样的书，你查各种各样的网站，可能他不一定看明白。但是呢就是老师他给你讲的话，因为他有那么多年工作经验了嘛，他给你讲完你会觉得啊原来是这个意思。然后如果你不会，你再去根据你的情况再问，然后他再根据你的情况再去用你能听懂的例子再告诉你，我觉得这种就特别省时间。还有呢就是当时中英文是一个问题。就是你不论是看中国教程你还是看这个英文教程，其实你都是在花两倍的时间在学嘛。然后你看中文的语言环境可能你会理解它理解的特别好，就是你能明白这东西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也能说服你自己。但是其实你面试的时候你是一定要把这些东西转换成英语去输出的。所以当时我就特别头疼，我说这看一遍中文看一遍英文，这就相当是两倍的时间去学这个东西。然后后来我发现就匠人他讲的时候他好像是就是 PPT 啊，还有那个叫面试的那种面试的面经很多都是英文的，然后讲课的时候是用中文，然后老师上课的时候关键的词汇也会用双语去教学，就这个我觉得就特省时间。最后一个困难，这个是我艺术生独有的，也我文科生可能都没有艺术生严重，就是思维的转变是让我很崩溃很崩溃的一件事。就是有很多可能思维模式的这种转变是最难的。比如说像文档引用吧，有很多理科背景的人你不需要去解释什么叫文档引用的，就他们觉得就套公式呗，就很简单呀，就套，没有什么罪恶感。对于艺术生甚至来想，我要 import 一个东西我会不会剽窃就是艺术生更讲原创啊，但就觉得怎么还能这样去做。就是有很多东西其实在人家看来很正常啊，但是人家可能老师就要花很多时间去给你解释为什么要这样。
然后我就特别感激，在这儿我要实名感谢一下零基础的老师，就是忍受我频繁骚扰，他就经常帮我一步一步的这个给我答疑吧，啊，对我挺不离不弃的，感谢。好的，好的。我们家人其实真的很多老师，说实话都，甚至是私下都很 nice，就是基本上哪怕是课下的时间问问题，对对，现在也是能感受到，就是他们真嗯。的会有空就回。那咱们在这个我们匠人是有很多这个课程都是包带有这个项目实习嘛，包括你上嗯，全栈也是有。那参加项目实习的时候，有没有遇到一些困难呢？嗯，我当时我想想啊，我应该是我们有一个 P3 的一个项目实习，那个时候就是我让我当组长，我当时心里特害怕，没底，因为那个时候呢，正好是疫情刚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当时组员有队员想回国，然后那个时候因为也疫情嘛，大家也都是在网上远程办公。我从来没有过远程办公的经验，原来在国内也都是就是实体天天上班嘛，从来没远程办公过。那个时候自己 Jira 呀、什么 Trello 啊，你都不会用，听都没听过，不会。然后那段时间我们那个组里还有一个就是匠人 UI 班的一个同学也进到我们组里一起做项目，就是还得跨组啊，就是像那跨行啊，跟那个 UI 的同学一起商量设计。就那时候觉得就千头万绪的，就是头特别特别大。就是我那个时候是觉得，你要让我自己写代码，我可开心了。但是你要让我带团队，我就没自信。不是因为我没带过队，在媒体上我带过队，但是在 IT 上，当时就觉得你自己都是一小白，你凭什么带领大家一起去做？就那段时间其实就是很没底，干什么事儿就是畏首畏尾的。然后，但是就是我们这个小组，当时我就特别感恩的一点是。大家太可爱了，就是真的是，就是用 A 厂的一句话叫 "Play as a team"，就是中国人一般很不擅长团队协作。团队协作，如果在中国的环境的话，那在这边的话，我就没想到，就是在匠人的这个里面啊，这个小小朋友们、小伙伴们都能这么看重这个团队协作的一个品质，就特别给我上了一个团队协作的课。就是我们组员有一些那个小孩是那个在 UQ 嘛，他们就知道。大概知道这个流程该怎么规划，然后也大概知道 Trello 他们可能有时候有用，然后他们就教我一点点教我，就说姐你这样做，你这样做，你这么规划。然后经常我们也在开会嘛，大家当时都特别拼，我们组那个时候大家都在疯狂输出写代码，就是可能就是别的组有人还说要催，还说就是老师催也催不动，我们那个组就简直像打了鸡血似的，所有的人就是疯狂输出。然后我当时就是这个项目，我觉得是彻底的燃起了我对代码的斗志。对，嘉宾是东北人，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感觉我一定要就是拼全力，就一定要疯狂学习、疯狂输出，就要拿出点东西，就是这样的话能感觉能对得起我们组员嘛。然后后来就整个在流程把控上，我当时就我开会嘛，我就说一定要都预留提前量，然后我们代码都是互审嘛，然后要就是多测试。然后在那个 demo 前，就是最后我们那个 presentation 之前，我们还各种做那个组内的那个彩排，我们还彩排了两轮。而最后就是 demo 挺成功的，也老板啊、老师啊，还有我们好像也都挺满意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就是有两件事儿，我就特别感动，就是对于这个 P3 项目，一个是我们确实是这几个小伙伴儿节省了特别深厚的革命情谊。就是到现在，我们都是特别特别好的朋友。我们现在每到逢年过节是肯定要问候的。然后有的时候在布里斯班的，我们也会组局啊。然后对于我自己呢，我觉得就这个项目就给我坚定了一个信念，就是虽然你是小白，你什么原来都什么都不会，但是就只要你肯努力、肯学习，要努力学习，然后你自己是能做到的。这个组员也是非常的重要，大家互相进步的这个过程是真的可以结下，就像你说的，真的是革命情谊。对，是的，而且我们组员当时有三个是零基础的，那大家真的就是同一起跑线，一起往前努力，对，感觉是特的，别好。这个现在我放在屏幕上面呢，其实是我们最近一期已经结课的14.5期，就是也像徐晨刚刚说的做的一个项目，只是这个不是他们当时的啊，这是最新的。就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去扫码观看一下。
这个 PPT 我晚点会让我们的客服分享到群里面，所以大家也如果现在还没扫上也不用着急，其实就可以看一看我们这个学员他经过了一个课程之后他大概是能做出什么样的成果。其实真的做出来的时候那一刻是真的非常兴奋的，然后大家如果真的是从零基础赶上来的话，会觉得这个东西我居然都能做得出来，其实是真的非常有成就感，我自己也深有体会。那除了专业技能之外，你觉得在整个这个培训和实习过程中还有什么收获吗？专业技能以外，我觉得可能是就是匠人是比较偏真实的企业的管理模式吧，我觉得这个很关键，就是比如说像什么 sprint 啊，各种 plan 啊， review 啊， stand up meeting 啊，这种东西，就是这个东西找工作的时候是很有用的，就是人家会觉得哎，这个人感觉干过，因为这个东西干没干过问你两句你就知道了，就这个东西 不太好编，这个是一点，这个可能后面如果要是有讲找工作那块我再细讲吧。然后还有就是匠人在实习项目上来讲，代码的审核规范是比较严的，肯定是高于市场平均线的水平的。就是这个代码，如果说你好好写、用心写的话，一般来讲技术面是很吃香的。就是当然啊，自己要好好打磨代码啊。然后还有就是它不是有那种很实用的那个面试技巧啊。我记得我当时在面 A 厂之前，我应该是把匠人能看到的所有 A 厂面试技巧都刷了一遍。就是当时我记得应该匠人有，应该是有不到30个吧，20几个吧，面经，我应该基本上都刷了一遍。就这个就很占便宜啊。就如果说碰到了你就捡着了。碰不着也是一种软实力的提升嘛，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很好的资源。没错没错。那当时找工作的时候投了多少家公司？你说的是第一份工作吗？对，第一份工作十几家吧，应该是十几家，肯定不超过20家。那真的还行，不算多。不算多啊。对，找工作的时候就投简历有没有什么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过程中有没有一些心态的变化呀？甚至有没有想过要放弃？放弃应该不至于。哦，我不好意思，我插一句，我看群里有好多人问问题，我一会儿说完了我们再回答大家的问题吧。对，我刚开头跟大家讲了，大家有问题现在随时可以打进来，然后我们做一个 QA 环节，然后徐晨给大家一一包括 LinkedIn 也会给大家分享，然后我们后面就大家可以自己去搜。对，好，我们就你有没有什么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简历方面是吗？对，简历包括找工作的时候投简历的时候吧，就应该这么说。投简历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就是我简历吧，其实我说实话我简历回复率比较高，但是我这个是可能是因为我这经历比较奇葩，就是有公司在面我的时候他直接跟我明说了，说他想叫我来面试主要是想看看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就是先学音乐再学编程，就他们觉得挺好玩的，就是他们是对我的这个履历很感兴趣想跟我聊聊，有这样的公司找我。然后但是我在投简历之前，其实我觉得我还是比较认真坐下来，就是想好好想想我该怎么写，就是因为可能在国内有过这个工作经历吧，有做过面试官，所以我写简历的时候可能我的视角是站在面试官的角度上去写的，就是换句话就是说我不是说我想写啥，是我想先想明白他想要啥然后我再写，就是他想要的员工是啥样的，他想把自己包装成啥样，就是他想要的人具备什么素质，我的简历就包装成什么素质，就大概是从这个视角上去写的。我当时我自己很清楚，就是我在这儿没有 IT 的那个就学科背景嘛，也没有学历嘛，就是在没有澳洲本土的这种教学经历，所以我当时我就想，就这块反正当时我就写到最后面了，就是那个 degree 这块我就写到最后面。然后呢，但是匠人的实习经历当时我是就项目经历我还是好好琢磨琢磨写了挺多的，那反正就是让用人单位吧能觉得就是哎，这个人反正招进来可能就能干活。然后呢，像比如说会用 Git 呀，会用 Jira 呀，然后经常开这个 Sprint Meeting 啊，这些东西就是有一些大学里可能不是很注重的一些东西，我就赶紧往上写。这样的话呢，就是给人一种感觉，就是啊，你技术栈跟我们公司匹配，
然后呢，你这个公司的现在公司这种运营模式，哎，跟我们一样，然后流程也一样，这样基本上其实就是人家可能就忽略了一些你零基础转专业的这个部分了。然后剩下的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要想你之前的工作经历有什么能拿过来用的，这一点是绝对加分项。就是因为国内的那些经验有不能白干，还是尽量要往里写。就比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吧，就是可能大家会认为你剪音视频，就是音视频剪辑和编程一点关系都没有。其实确实有很多人觉得，哎，这两个其实连不上线。然后那天我就在家里想，我当时写简历的时候在想怎么能把这两个东西连起来。后来我就发现，你看啊，比如说他其实都是把客户啊，我们对接都是客户嘛，把客户很天马行空的思维，甚至是都不知道想要啥的一个思维，先落实为一个可行的啊，可以实操的一个商业逻辑，把大项目肢解成小的 key case， 是吧？然后再把客户需求翻译成不论是程序员也好啊，不论是剪辑师也好啊，能执行的业务逻辑，就相当于是我们代码里面就说的写 key case 啊，第一条干嘛，第二条干嘛，然后再执行。就是其实你要是这么想的话，你会发现，哎，整个这条流水线差不太多。然后其实他要求员工具备的素质也差不太多，一个是你得善于沟通，你得理解客户意图，还有一个就是你要善于解决问题，就是甚至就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提供一个解决思路，但是你有多套方案去备选，最后你解决你只选一个方法去解决，但是其实你方法有很多条。嗯，代码层面比如说我们说现在我们啊 import 一个 library 或是套用一个 function 去实现功能嘛。音视频方面其实你套版权音乐啊，套模板啊，输出成品，就是它的工艺流程其实是一样的。但是我就突然发现，就是在比如说在中央台广告部这七年，他非常注重培养我，就是我一定要了解客户心态，然后呢我也非常注重培养我的沟通能力。那这个可能就是我找工作的一个优势，因为我知道有很多程序员不太愿意沟通，对吧？就是你给我活我干就完了。但是如果说，哎，你觉得你有这个素质，你就可以跟这个面试官说，你看，或者就是你简历里你会写吗？我有这个很好的这个沟通技巧，我了解客户意图，我有广告部的工作经验，我跟客户曾经密切打过交道，等等吧，就这些。然后还有就是我曾经还有一点这个腾讯和网易特约撰稿人的这个兼职的，就是职业背景，那这个都可以写，因为现在就相当于都是你跟互联网相关的一些东西嘛。然后你也可能是一个用户，或是你也可以是一个体验者，这些东西都可以去写。然后我觉得就是最后你看公司录用，其实他可能看的是你这个人，你的潜力有多大，你的能力有多大，不是就是简单单看说啊你现在会多少种编程语言。就技术我觉得永远就只是个工具的，就重要的还是说你要有这个能力去驾驭这个工具，就一定要充分挖掘出你原有的工作对你现工作能注入一些新鲜血液或者全新视角的一些闪光点，这个特别关键。就是这样的话人家才会觉得这个人有思维有思想啊，我有理由去摒弃他的英语水平，就排除他英语水平我不看，排除他的这个零基础我不看，但是他有闪光点值得我去雇他。这个听起来连我都觉得备受鼓舞，是真的就觉得你整个求职的这个方向都非常的怎么说 smart， 很聪明，就非常非常会用自己的优势，然后包括让对方公司去发现你的闪光点，我觉得这个也是今天大家就特别受鼓舞的一点。那咱这个投简历过有没有什么碰壁啊？就是有没有去对再进行一些就通过面试以后进行这个修改呢？我投简历之前我的简历是让别人看过的，就是相当于是我一般来讲我的个人习惯嘛，就是可能是我觉得这事儿得先过我这关，我觉得没啥问题了我才会投。所以我投简历之前除了我自己打磨哈，然后我还因为毕竟国内说实话也有一些也打拼过几年嘛，也有一些朋友，也请国内的一些人力资源帮我看简历啊，行不行，这个那个你们就是通过第三方啊，这个帮我看一看我的简历，至少让人家觉得别人那个刚拿进去就被人家给刷了，就肯定就是你看看怎么写的更有趣一点啊，更吸引人眼球一点啊，这样的话帮我争取到一个面试机会也是好的嘛。就是这个是我简历是那个
让人帮忙打磨我的，但是我光中国的也不行啊，这个你现在在澳洲嘛，对吧？所以老板的那个 LinkedIn 的那个课，还有简历的那个课，我是翻了很多遍的。对，那找工作有没有什么方法？就尤其是先就是关于 A 厂的，我们后面也会就下面两道题吧，应该就是分享的。但是尤其是很多像转行的，非常非常在意说我第一份工作到底该有没有什么好的技巧啊，或者是平台能分享给大家吗？找工作的技巧，第一份工作吧，我觉得特别是第一份工作，你之前必须要充分准备，因为说实话，第一份工作你找工作本来你心里就没底，就是毕竟你看啊，你在匠人，不论你是学的实习也好，你还是就实习项目也好，还是你 P3 项目也好，它是一个模拟的商业项目，它不是它算是一个真的商业项目，但是跟外面的真正干活的还是有一些差别的，所以就是你想让你心态放松。你必须要多毛代码，你必须要多写代码。就是我当时我记得我在匠人实习的时候，用老板的话说是比较拼，就是当时我 tickets 写的确实挺多的。然后后来老板们就给了我一份那个匠人的那个 part time 的 job， 然后我当时我就记得我在找工作的时候，我应该是比普通的匠人实习生应该多写很多代码的。就这个时候吧，就是感觉，如果你要给我出一个 coding 的题啥的，可能就心里能有点底气吧。就是因为你面第一份工作的时候，你一定要做足一个准备，就是你有100%的实力，你能拿出60%就不错了，就真的不错了。所以就一定要，能多准备就一定要多准备。然后我第一份工作，其实我在找的时候，我印象中我技术面应该是很少挂，我应该是没怎么挂过技术面。但是我第一份工作难找是因为新移民，然后又是澳洲的第一份工作，然后那个时候又是疫情刚刚开始，就是最难最难的那个时候，行业寒冬的那个时候，然后有几次我记得都没谈妥，就是有的是人家给我 offer 要了，但是就开的条件特别苛刻，特别不对等，然后我没去。然后还有就是我想去，但是当时人家说那个行业那个职位好像有多少人，400多个人里面要一个，反正最后就告诉我，就是有经历更丰富的人反正就把我给拒了。就是但是就整个这个不断面的这个过程中，其实我做了很多很多笔记，就是我积累了特别特别多的那个面试经验全记下来，就是比如说面试题都考什么，然后自己是怎么答的，然后静下心来就开始自己想，哎，我这道题我答的好不好，有没有什么更好的方法，下回要答怎么答，我要加哪些方面会更有说服力。然后当时我们是有好几个小伙伴一起找工作，然后大家当时呢有个小群，或者就是大家有时候闲聊打电话啥的，就是这个我觉得特别好，这个我要分享。就是我们比如说我面完了以后，我就会跟我的小伙伴说，哎，今天我面了一家公司，问了问了啥题，然后另外一个人呢，他面完了以后他也会给我们讲，然后大家就一起在那分析排雷，就是说，哎，你这个地儿可能要折，或者说，哎，你这个地儿为什么答的怎么怎么好？这样其实好处就在哪儿呢？就是你可能你只面了一家，但是有很多小伙伴儿人面了其他家，你听完了以后，相当于是你也把那几家全面了，就是大大的增加了你面试的这种经验的这种分享，我觉得这个特别好。还有一个就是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建议就是可以把你自己的面试经历啊，跟你自己的朋友啊，或者匠人的老师啊，或怎么样去分享一下。因为尤其是什么时候呢？尤其是你好几轮，比如说你好几轮的那个行为面全挂了，比如就技术面都过了啊，行为面全挂了，就这种情况，我建议你是有必要的。因为我发现澳洲那个招人跟中国招人不太一样，澳洲人特别礼貌，就是他会给你特别好的这种。面试体验，即使他心里可能已经把你拒了，但是他的面上还是会让你觉得哎好温暖，然后你答完以后自己感觉倍儿好，你觉得啊肯定没问题嘛，但是最后接的都是拒信。就是像这种情况，我觉得可能是不是需要第三只眼睛啊帮你看一看，就可能别人一看，哎呀你这个地方可能答错了或者答的不好，但是可能如果不提点你这一句的话，你自己不知道，那你就会在错误的路上一路狂奔，然后你自己还不知道因为什么，这样你会错失很多很多机会。是的，确实是很需要说让其他第三，就是像你说的第三方帮你去感受这个具体的有没有错误或者是好的地方。那在找工作的时候有没有一些就是自己的这个优势和劣势呢？
就是包括大家问的这个英语啊，嗯、刚刚有一位朋友可能就很英语肯定是劣势啊，因为是这样的，我出国呢是因为我先生申的技术移民，然后那个时候其实我已经怀孕了嘛，所以我就属于是跟着出来的，就是我连雅思我都没考过，所以就国内水平是什么情况呢，就因为那段时间给网易腾讯写稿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外媒翻译吧，但是可能读还凑合，写还行，但是你说像听还可以吧，说的话就真的是说实话不是中国人很擅长的，因为中国确实也没有多少让你说的这种语境，然后我基本上口语就是能说明白自己想说啥，就是想的东西肯定能说明白，但是就遣词造句肯定不地道，所以就是英语上我是绝对没有加分项的。然后我当时面试的时候之前我也想，我说怎么办，怎么能弥补这个就是口语不太好的这个不足，然后后来呢我也想办法，就是我劝啊，就大家面试之前一定要多花时间多花心思，就是怎么把这个面试最后比较成功的给拿下来。比如我当时我就想，我说我英语不太好，但是我当时不是会剪视频嘛，我就想，我说哎，我说我这样，我把我以前做过的所有的网站项目吧，我给剪成视频短片了，我包装特炫，可好看了。然后呢，就是在那个就是面试的时候啊，有的时候会有那种自我介绍环节啥，我就当时说，哎，我给你们放个视频吧。然后我就放那些视频，后来我就告诉他们说，哎，我说你看视频里面前端的那个 feature 都我做，然后那视频也是我自己剪的。然后他们就特惊讶，说哇，第一次看到编程的人啊这么面试，然后还剪个视频，真好玩。而整个那场面试我就感觉气氛就会被炒得比较嗨，然后就是整个可能就是大家都放松了吧，就没有那么干了，然后我就感觉他们就自动忽略我的，就自动忽略我英语了，然后就算是扭转局面了吧。然后还有一点我想分享的就是面试的时候争取主动权是我前几次面试我觉得成功的一个挺关键的一点，就是我比如说我尤其是碰到我自己喜欢的公司我真想去的那种，我就会提前做个 PPT， 用得上再说，在我现在期间会做一个 PPT， 那 PPT 上呢我会加上那个公司我面那公司的 logo， 然后我能用人家那个主题色，就是让人家一看吧就觉得我这 PPT 是给人家定制的，其实你面下一家可能你换个颜色换个 logo 就又变成另外一家公司的定制 PPT 了，但是就是面试的时候人家还觉得哎这个小姑娘还挺重视我们这次面试的，挺重视我们公司的，然后这时候就开始争取机会，比如说人家问你说哎，你给我介绍一下你自己啊，这一般第一道题嘛，介绍一下你自己啊，或者说啊，你有没有之前做过什么项目啊，有没有什么自己的工作经历想告诉我们的，就这个时候啊，我就会问我说哎，我说我准备了一个 PPT，你看我可不可能有一个机会让我给你展示一下啊？他如果要是同意了基本上这次面试就差不多了，就是我会很主动的给他们 demo 我曾经做过的东西，但是就是这一条线儿就是按照你自己的流程去走了，就是你给他们展示你尽量带节奏，然后让他就是跟着你设计好的那个情境去走，然后呢展示 feature 的时候他有的时候他可能会问你嘛，对吧，他可能会说哎，你这个地方为什么会这样做啊，你甚至都可以埋个坑啊，对吧，你准备一个你自己特别牛的一个打法，但在那埋个坑等着他问嘛，他问完了你再一回答就很好，就整个过程中就很主动。我有一次面试我记得我应该是准备了一个45分钟时间的 PPT， 就是卡着他面试时间来的，只要他不打断我就能一直说，最后他就真的没打断我，然后面试完了以后他就直接给我就是面试完了半小时就给我打电话就说要，就我觉得就挺讨巧的，对，这个方法其实就像我不知道有没有大家之前来听过匠人学院其他的分享，其实不只是徐晨一个人说过，其实这个把握这个面试的节奏非常的重要，如果你把时间全部交给对方其实是真的不知道对方会问什么问题，所以说如果是能把这个节奏掌握在自己的手里是非常非常明智和聪明的一个选择。那咱们在入职第一份工作之后又觉得大概多久时间感觉已经可以跳槽了呢？因为其实我知道在 A 厂前面还是有两份工作经验对吧？对，
我看看啊，我第一份工作其实跳槽，是因为家庭原因跳的槽。第一份工作其实工作了4个多月吧，然后我就跳槽了。一个是因为当时我们公司当时用 Python 用 Salesforce 就基本偏后端，我个人我觉得我优势在前端，我还想用 React 就不想离那个3个主流框架太远。再有一个就是我家当时想搬到那个黄金海岸。正好当时黄金海岸有工作机会，所以说我就跳到黄金海岸了。这是第一次跳槽，然后就是 A 厂了。对，那是什么机遇让你就有动力去 A 厂呢？然后对，然后转行 IT 之前有没有了解过 A 厂？A 厂这个，说实话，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都不是馅儿饼砸脑袋上的，我觉得是流星砸脑袋上的，就是太意外了。因为 A 厂不是我投的，A 厂是 A 厂的人力在 LinkedIn 上找的我，然后问我说对 A 厂感不感兴趣，要不要试一试？然后如果愿意的话，可以电话先聊一聊。然后我当时因为我们工作嘛，你想无论是从匠人也好，还是从这个就是外面公司也好，肯定是用大是 GitHub，小是 Trello 吧，肯定得用啊。所以 A 厂是肯定是知道的呀。然后就，但是你说有多深了解嘛？也没有太深了解，反正就知道有是个大厂。然后我当时就在 LinkedIn 上，我就回人力，我说行啊，那就先打个电话吧。然后就半小时吧，电话就打过来了。然后我特别天真的就以为就是聊家常嘛，就想就聊一聊嘛。一般来讲不都是吗？你找工作之前先跟你聊一聊，完了以后再说。结果我没想到，就面试就开始了。就这个时候，其实已经开始刷人了。我真的不知道。然后后来人力就开始问，就是这是他完全他在主导了，就我没有什么话语权。那他问啥我答啥，他就说啊，你有什么项目经验呀？以前遇见过什么一些在工作上的问题，你怎么解决的啊？工作职责范围啊，常用技术栈呢？然后就开始给我特别详细的开始介绍即将到来的5轮面试，然后。就挂了电话之前跟我说，他说那行，那你就那个给我发邮件吧，就是我们就确认一下你 one pair one 的代码测试的时间。然后我就懵了，我放下电话我就懵了，我觉得就是那个时候就开始纠结，就是要不要考啊？因为没想到会有这么多轮，从来也没想过这个事儿。而且他跟我讲的什么就是一对一代码测试啊，就是什么系统设计啊这些，我没经历过。而且这个东西就是完全没有办法用 PPT 糊弄，就特别的被动，就真的是人家考啥你答啥的那种。所以就是我觉得我以前求职的所有的这种小聪明啊、优势啊，都用上。都好几次，我当时我在想，哎呀，要不要给人力发个信，就说我不考。然而后来就是也仔细想了想吧，觉得就既然人家都跟你聊了这么长时间了，你再说不考，好像不是特别礼貌。再有，当时就觉得，就以我这个零基础转行的这个简历，说实话，要不是因为疫情缺人，我可能人家连我简历都看不上，太有可能了。就是因为这个门槛太高了，我当时可能我就跟我自己说，我说这可能是我唯一一次能见识大厂，当时没想进，绝对没想过进，当时就想的是，这可能是唯一一次能见识大厂考啥题的机会。我说我就想见见考题，我说不见可能就亏了，就因为以后可能就再也没机会了。就这样，然后我就想，我说那就答吧，就这样，我就答了。真的是，我觉得不是流星砸脑袋上，可能真的是他，一是 A 厂特别缺人，第二可能也真的是你很优秀，所以他们在捞人的时候，你这个半个小时的电话就把你捞着了。那给我们分享一下 A 厂的这个面试流程吧，就如果可以的话。A 厂面试流程这方面，其实说实话啊。我强烈推荐大家去看润申的讲座，就是前两天有一场，那场我考完了以后我就去听了，哎，真的是，我就后悔我认识他认识的有点太晚了，我是考试的中后期我才认识他，我要早认识他，我能少掉好几层皮，就是真的是非常非常好。我考完了以后，我再听他讲座，我才知道啊，原来这道题人家这么考啊，就是你之前我考试我准备了2个半月吧。就是我指的准备是边考边准备嘛，应该是差不多的，就是边考边准备，边考边准备这种时间，差不多2个月到2个半月吧，就是疯狂刷题，但是这个我觉得润神讲的这个就真的是大家都去看，
特别特别好，就是不论是在职的还是想进 A 厂的，我觉得都特别好。而且润神虽然说现在已经离开 A 厂了，但是其实在 A 厂就是很多人还是封为传奇的，就是在 A 厂也是很有名号的。然后我自己的话，我的个人面试经验，我觉得 A 厂是很看重综合素质的，而且我觉得 A 厂很看重情商。我感觉就是五轮的考试考察，我觉得是很全面也很科学，就是基本上我觉得通过这几轮考试他应该是能招到他自己想要的人的。前三轮是就是技术测试啊，两轮代码一轮设计，考的呢其实他没有算法，他考的就是你但我说的这是社招啊，应届毕业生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我走的是社招渠道，就是他考的就是你日常工作的能力，你日常处理问题的一个能力。我当时我记得我有一个我很尊敬的一个师长曾经跟我说过，他说你日常工作当中一点一滴的勤勉都是你日后跳槽升职的铺路石，就是你如果平时工作勤勤恳恳认认真真，多发现问题思考问题，技术面的时候是真的不说谎，就是他真的是会回报你的。我当时我记得我就是我刷了很多题，就我在考之前我就频繁的在刷题，但我没有刷算法题，我刷的是那种 components 那种组件题，因为当时我是拿 React 答的，就是比如说他当时让你实现一个什么 UI 设计图嘛，因为对他考试的那个考试的流程还有考什么东西已经在官网上是透明化的了，就是完全就是告诉你考啥，就是告诉你该怎么准备题大概是什么样子的，这些东西都已经是非常透明化的。所以就是你准备的时候，就我反正我当时我记得我应该是每一到两周一面，我就是那一两周我就疯狂的做题疯狂的刷题。然后考试的时候我觉得你要疯狂刷完题以后手还是比较热的吧，就应该答的还算顺。但是我要分享的一个个人经验就是你在写代码做设计的时候你一定要嘴上说。就是你一定要跟他说我为什么要这么写还有没有其他方法我有其他备选方案，但是我为什么要选择我现在这个方案就是我喜欢是我一边写一边说，因为你不说考官也会问你，但如果你要是边写边说的话呢，你自己的思路是连贯的，就是你是不会被别人打断的。如果是面试官开口问你的话，他可能问的那个角度和他当时问的那个点不是你现在手上正敲代码的那一部分，那你就要去停下来想花时间，手上的工作也会停，这样会耽误时间会很被动。然后还有就是你在面试的过程中一定要去看面试官的表情，就是你要先看看你自己说的方向有没有跑偏，有没有说错，然后每句话之间呢留点停顿，让那个面试官就是在你如果要是跑偏了的情况下，他有可能把你给拉回来，就是把你打断你，然后把你带到正轨，这是前三轮。然后后两轮的那个行为面嘛，就是它是一轮核心价值观，一轮 manager 面试。就是到这一轮之前，人力会给你打电话了，就是他会给你讲解五个公司的核心价值观，确保你能明白就是这个公司的这个五条非常重要的，也是你要百分百契合的五条价值观。他会告诉你就是通常会出什么样的题去考你。我觉得这个吧就很卷了，你要是白热化了，就是它已经全透明了以后，其实你的准备就是特别关键，因为你知道别人也知道，所以就是你就一定要，我建议是可以录下来，就是因为他可能会给你打 Zoom 或者给你打电话，就是我建议你可以录一下音，因为他当时应该培训能有半小时到45分钟的时间，他会给你讲的非常细，就是比如他会告诉你manager 的面试主要考时间规划管理能力、学习能力、冲突处理能力和主观能动性，他都会告诉你。然后就包括你像这个学习能力，他当时还特别点了一句，说学习能力不一定是你读文档的能力啊，也可能是你比如说你遇到错误了，你在错误当中你能学习到什么。就是我当时我就觉得哎，我的思路一下开了，就是你一定要看他希望你答的是哪一方面的东西，就是这个是你一定要记的。就是你看比如说学习能力，可能我不想学习能力有很多种，但是如果他要是说哎，在错误当中学习你怎么总结，那可能你如果答出一个这样的例子就是他们想要的答案，可能我猜了
但是我就觉得就是人力给你的这个讲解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嗯，然后再有就是啊，每一个考点，因为它有考点嘛，五个核心价值观就是五条考点，它是会挨个去给你匹配的，就是五条核心价值观你必须百分之百的match， 只要差一个就都不行。那像这种的话，就一定要提前准备好例子，一定要准备好例子。裸考是真的会被虐得很惨，就是每一个考点可以准备一个例子，也可以一个例子涵盖好几个考点。但是，我建议还是多准备几个，因为万一要是换个方向问什么的，就是你要确保你要啊答出东西。然后准备例子的时候，就是一定要真实，啊，一定要详细。然后呢，要想清楚。嗯，就是你这个例子里面你是一个什么角色，是你决策还是别人决策，你在里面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作用。这两轮考试不是技术面，所以它也不用就是你一定要回答你编程部分的工作经验，就是你生活当中的或者你以前工作你相关经历你都可以拿来啊举例子。就是他主要想查，就是想查你，就是你怎么为人处事的，就是你待人接物啊，包括你日常的这种三观是不是跟Atlassian 的核心价值观相符，主要是这个。然后答的时候就是要用 STAR 原则，就是 Situation, Task, Action 和 Result 这四个要说清楚。嗯，那目前这个在 A 厂的工作感觉如何呀？就花了多久去熟悉一下现在的工作呢？和 A 厂的同事相处的怎么样？我刚入职一个月，前两周都在培训，然后第三周的时候还赶上了一个创新周，所以其实现在刚进项目的话也就不到两周的时间吧，就还在熟悉工作，然后也很努力的在融入团队，然后团队是真的人都很 nice 的，然后也真的很优秀，每一个人都很优秀，他们非常愿意帮助新人。然后 A 厂在远程办公这方面做的是非常成熟的，因为我现在是 totally remote， 所以就感觉还就是他对你的培训啊，包括就整个团队融合度上来讲是非常到位的。确实这五轮面试下来，相信留下到 A 厂的人应该都是像你一样优秀的，所以大家的这个工作的氛围应该是非常好。那我们现在这个大概你现在每天的这个工作的 daily routine 是什么样子呢？基本上就是每天早上会开例会，然后就开始可以下线呐、自己干自己的活。但是大厂的话，它的会议是很多的，经常要开会。就是，但是你看啊，比如说像有一些小公司的话，它可能就是它的所有的 plan 呐、包括它那个 story， 它在写的过程中，可能都是你的 leader 都已经给你定好了。然后一开会的时候，简单的就是说说每一个 tickets 是干嘛的，然后你拿 tickets 去做就好。但是A 厂的会就是所有的会包括 plan 包括story mapping 啊 review 啊，这些东西全都是要你自己作为一个主人翁去参与进去的。就是可能你不是一个决策者，但是你一定是个参与者，他很注重培养你，就是从头到尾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怎么有的，你要有概念，他希望你参与。然后呢它有很多这种，比如说还有跟那种 UI 设计啊或者 Project Manager 同步的那种会议啊，然后大组会确定大方向，小组会在制定小目标，但这些东西就全都是公开透明的，就是你是都可以参会的。然后还有什么比如说哪些新产品新功能的这种 demo 展示啊，这个就真的是我觉得我挺开眼界的，就是它的那个 demo 展示是有很多人坐在一起看你这个 demo，但是大家都是用氛围很友善啊，就只是说大家的一开始都是默认是质疑的，就是我会给你挑毛病，你这个 demo 会不会在这儿有一些问题，在那儿有一些问题，就是每一个人从他不同的角度他会给你去提出质疑。就是如果说这个 demo 你过了，那可能你的代码真的就很健壮。就这个可能是以前我没经历过的，以前就是可能你那function写完了，功能实现了，就挺开心的了。但是现在你会发现啊，原来还有这么多人通过不同的视角去加引号的啊，去攻击你是吧？然后去看一看你这个还有没有什么漏洞。他还会有很多这种 knowledge 分享的这种会议啊。然后他是要求你工作的20%的时间拿来做创新。Innovation Week 就是各种小组比赛
怎么样能创新出让那个客户特别特别喜欢的一个新 feature， 可能这个 feature 你领导都没想过，可能也不在你的这个日常的工作当中，但是只要你能为公司献计献策就会有奖励啊什么的。然后还有一堆 social 频道， Slack 上的 social 频道，然后什么远程 meeting 茶话会然后什么还会请一些 DJ 打碟助兴什么的，反正就是我总体来讲很会玩了，但是我觉得我现在视野很有限，我还要多开发开发。好的，那我们这个你觉得工作中吧有什么是比较重要的，就是真的就抛开咱前面说的那些技术也好，然后对，就说一些比方说soft skills 吧。你说的是就是职业的这种发展就是比较重要的吗？还是对，就是职业发展，职业发展规划吗？是第二个问题还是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 OK。第一个问题，我觉得像工作态度、沟通能力、责任心、学习能力，这个我觉得我很重要，很重要。但是我想说的可能是会被很多人忽略的一点，我觉得是人品。就是尤其是面 A 厂，这个真的是教你好好学做人，是这样的。就是国内和国外很多特别大的企业招工的时候，他一定是先看人品的，因为大企业他有充足的时间和成本来培养你，所以他其实要看的是你这个人值不值得培养。就是技术这个东西在工作中都可以给你，但是就是如果说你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品行是基础，这就是为什么 A 厂在考试当中他用了近一半的时间他在考察你的品行，你后两轮测试其实他全都是在看你这个人怎么样。就是其实他的公司的五条核心价值观其实也是一个，我觉得也是一个做人的一个准则吧，是一个人生信条吧。就是 A 厂我记得入职培训的时候，进去的时候他就提到过一个，就说希望你来我们公司，公司真正吸引你的不是冰箱里的食物，而是你团队中与你共事的人。所以我觉得就这个对于我来讲触动特别大，这也是我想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对我的触动也很大。那对未来的这个职业规划有没有给自己的打算呢？现在已经进入了 A 厂了。就是可能 A 厂是我在澳洲第一个在大平台上历练的这么一个经历吧。我感觉就是工作内容和眼界和之前的一些公司它是有很大不同的，有变化。就是以前可能我很单纯，就是我觉得我只要好好工作，我只要多做 tickets。 我当时我基本上就是每一份工作我都尽量保证我是最高产的，就是做 tickets 尽量是组里做的最多的啊。就当时就是觉得多做 tickets 我心里有底，这样就有安全感。就是之前就是想我要多磨技术，然后我要实现功能，然后如果要是再能升职加薪什么我就特别开心。但是现在我觉得进 A 厂最大的不同，我觉得就是原来可能你认为你实现了功能，或者说你觉得你代码写的还行挺好，就这个东西是最底层的目标，最基本的。就是你自己可能还挺沾沾自喜，觉得哎，我实现功能还挺了不起的，但是你会发现你根本经不起什么压力测试、暴力测试。就是工作当中所有的方案你看到的只是从无数个方案当中就优中选优选出来的，而不是只有那一个方案。就是你看他们 confluence page， 你会发现它每一个方案它都有几个备选方案在那儿放着，然后它会上面写明我为什么要选这个方案，其他方案的劣势在哪，问题在哪，都会有。然后开会的时候就是每一个队员他可能不是最终拍板决策的，但是每个队员都非常积极的去提出自己的解决方案。我觉得就这个他可能是就是他天天就是真的是逼着你带脑子上班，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如果说是你这个东西你说不服我，那我不接受。你必须要说服你自己，说服你同事说服你同事，然后这个 TKS 如果换做我会怎么做。就是时时刻刻都是你在不断的去发现别人的闪光点，然后去提升你自己的这样一个过程。其实我觉得这个可能才是就是我们总说 A 厂 P3 P4 P5 P6 我觉得其实可能真正不同的
是这儿的一个核心区别，就是你的眼界、你的经验、你的视角、你的领导力等等等等，才决定了你最后事业的高度。所以我觉得，哎，就是从零学起吧，从头再来，从零学起。好，非常好，我感觉今天这个，相信大家也从这个徐晨的这个分享中，就收获真的说是满满的这个干货。嗯，我们接下来就进入到我们的 Q&A 环节，然后大家也很积极，在我们的 chat box 里面打了很多的问题，对，受益良多，是的，我也受益良多。好，我们就让我看看啊，从哪开始啊？这个老师叫什么？应该是想问当时，你说这个转行时间最短的这个老师吧？是赵毅老师吗？是，我猜就是。好，这个老师叫 Joy， 对，然后他现在已经不是正在代课的，但是他还是我们匠人的导师之一，只是说我们有一些内部非常优秀，对，非常非常优秀，非常非常优秀。英语水平如何？上班开会多吗？这个回答了吧？对，好吧。Work from home， 对，也是，现在 A 厂都是。那之前两份工作，在家的工作时间多吗？我之前的第一份工作是要就是全天坐班的，但那个时候就为啥想跳槽嘛，就是因为这个不太方便接孩子，因为两岁以后就可以送幼儿园了嘛，就是他白天上幼儿园，但是我要上班的话，就有的时候就接他就会比较麻烦。然后第二份工作的话就是三天在家两天在公司，然后我不是也搬家了嘛，就是选的地址离那个公司特别近。所以就没什么，然后现在就彻底在家了。这个我觉得其实真的也是吸引不少人的一点，就是真的很期待，大家都很想 work from home。那在匠人，我想去上班啊 ，A 厂的办公环境很好吧？是，我个人其实也比较喜欢去办公室上班，因为我比较喜欢跟大家有那个融入的感觉，在家里其实有一点点会觉得有点寂寞。在匠人一共学了多久？Java、C 加、Python 都是从头开始学吗？应该是想说这个。匠人学习多久？匠人我上了个零基础，我还上了个全站班，然后我就开始在匠人学完了以后，就开始在匠人实习。我记得我好像就是他那个实习要求是多少分 ？ticket 60分还是80分？我忘了，反正那个可能一个半月吧，就完了。然后但是后面就老板给工作了嘛，就一直在写，因为那段时间也是疫情，所以就边写边找工作。这个到现在我 Java 没学过，我 Python 是工作的时候学的， C 加没学过。做转行考虑有没有继续深造一下媒体呢？媒体是这样的，媒体吧，因为在国内说实话媒体我基本上做到顶了，但是你在这边会发现就是你的文化如果融不进去，你很难有晋升空间。是的是的。然后这边的媒体的说实话，我觉得这边的媒体的行业认同感照国内要差一些，因为国内人口基数大，媒体是非常有市场的。澳洲人有点少。是的是的，这个我觉得也是一方面原因。分享一下 LinkedIn， 这个徐晨你是你就给咱们呗，对，会搜我名字也可以，对，大家去搜这个陈徐，对，都打英文，然后应该是能搜到，或者等一下我让我们的客服小花给大家分享到群里面也行。第一份工作是 Seek 这样找的吗？是。OK， 面试失败经验咱刚刚也分析过了。对对对，学了多久？这个也每天花多久时间？刚刚学生也说六个小时是远远不够的。我算了一下，我每天大概有效时间应该是将近10小时。这也是老板现在每天说的，10小时代码时间是必须的。是必须的。OK， 然后这个 A 厂的经验也说过了。这个问题有面试有遇到过吗？就是当 HR 问你为什么从音乐转码的原因。我其实
不是从音乐转码，我是从媒体转码。因为我从工作的时候，我是在电台嘛，电台当时是音视频编辑，就主要行业其实跨媒体了。嗯，但我其实在国内的时候，我们那儿因为是传统行业，已经受冲击受得非常大了。嗯，就是我们原来最早的时候是做音频，然后后来慢慢就是跟就是中央电视台啊什么，就是他们有一些客户，他比如要做视频，对吧？但是后来他们就发现什么呢？就是你台里播的东西太贵了。就是按秒算，嗯，你就播一次多少秒多少钱，然后你想听回放，你就得去，你想你广播你咋听回放，就是所以后来客户就发现，哎，我小红书好不好啊？我抖音好不好啊？我自媒体好不好？我网站好不好啊？就是这样的话，他们平台上他省了大量的钱呀，还有留存，对呀，所以那段时间其实传统媒体已经开始不太好干了。所以我就是我当时就很明确的知道这个客户导向可能要变了，嗯，所以就转呗。对啊，然后在国内当时也有网站编辑的一些经验，所以 HR 在问的时候就说确实也有过这方面的经验，就这个确实比较感兴趣。嗯，投 A 场的过程，这咱后面刚刚也说，入职后最痛苦的。有痛苦吗？还好。这个工作最让你痛苦的正式入职就是 A 厂的工作是吗？应该是第一份吧，我觉得他应该是想问转行之后，嗯，就正式成为程序员之后有没有让人很痛苦的感觉。嗯，痛苦的感觉就是啊，突然一下学了好多新东西，就是你想第一份工作你不可能说你在匠人用什么人就完全用什么，肯定你要学很多新的东西，然后因为简历在包装的时候也说过自己有一些就是项目经验啊什么的，所以肯定要快速的上手啊。这位朋友他是国内做行政的，然后有匠人老师指导简历的时候会说不要提太多过去的经历，嗯，但是你刚刚说了一些利用过去工作优势。然后怎么这个得看你过去的经历能给你加多少分。对对对，我也是这样说。你要没啥关系那就可以不太用提了。嗯，感觉这个还是要根据自己过去的一些扯上边的吧，就能给自己加分就提，然后如果感觉没有什么加分的话确实可能不能说的太多。准备算法和系统，算法你刚刚说算法没准备，系统设计的话我当时那个就是 YouTube 上所有的系统设计基本我都看了一遍，就是能搜到的 system design 就是大块的那几十道题吧我基本都看了。好的，哇，真的也是准备很充分。 Atlassian 面试有police check 吗？police check 你说的是啊，有我觉得大厂有，签完 offer 以后，就是签完合同以后会有一个那个就是第三方会对你进行调查。这位朋友是在读 IT 本科，他想知道对在校学习和工作提前准备有什么建议。在校这个我觉得我没有什么发言权吧，因为你在澳洲因为我没有澳洲的学习经历。对，嗯，那如果想让他比方说觉得有哪些是可以在提前准备的呢，就还没有开始找工作，因为他是学生嘛。学生那就好好写项目呗，好好听老板话。然后其实学生有他学生自己的优势啊，其实你想如果要是有本地的教育经历的话，其实包括学校的一些项目啊，就是让他会觉得如果说你是一个主观比如说应届毕业生的话，肯定就是你的学习能力强，你的主观能动性强，嗯，你很愿意去融入这个团队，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吧。对，剩下的我建议可以去因为我们这儿不也有好多其他的 IT 的那个群嘛，就是里面会有好多特别多的那种讲座什么的。如何像您一样高效写 TK？ 没有啥高效不高效的，其实大家其实说实话都是零基础，都是零起步，谁也没比谁脑子就多聪明多少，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多练呗，没有什么其实快不了多少的，只是看你投入多少。是的，那如果遇到难题的时候是怎么解决的呢？
其实感觉应该大家都是一样的流程吧，就是先查，查完不行再问。对，但是我觉得啊，可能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做过复盘，就是自己的 review。嗯，我觉得对。这个有用，就是难题谁都会遇见，而且也不会解也很正常。但是就是说你的做法是说这个东西，我做完了我就完了，然后问完别人了，哦，我会了我就完了，还是说你这个东西问完别人了以后，你说好，那我知道解题思路了，我推翻重来，我再写一遍。或者我记下来，我为什么这儿出错，哪儿错了，以后怎么办？以后如果再遇到问题怎么办？然后可能这种问题你以后还会遇到两三次、三四次，然后可能你会发现，哦，这个地方同样的问题我刷了四次，为什么？就这个我觉得是最关键的，不可能谁什么题都会。对，面试的时候，这个就刚你刚刚说的这个放视频 PPT，你是自带电脑吗？这个。你取决于是什么样的面试，比如说要是远程面试的话，你不用自带电脑，就 Zoom 就直接 share 屏幕就好了。然嗯。后如果要是面对面面试的话，每次我都是一定会带电脑的，他不让放或者他不让用那再说。但有的时候其实面试官他没有那么严苛，他比较随意的，就是你想展示，他其实是愿意看的。对，他每天同样的面试那么多，我觉得他应该会觉得啊，这个人终于有一点不一样的东西给我了。对，会的会的。是的，PPT 放的是什么内容？是做过的项目吗？对，这个刚刚。对，就是比如说你像一些，比如说你原来做过的一些典型的一些项目啊，然后啊你在你公司里面的职责是什么呀？然后你会用的技术栈是什么呀？然后你比如说比较拿得出手的两个 feature，两三个 feature 去展示，然后这些可能就是一个，有的时候是一个。链接其实 PPT 很少，PPT 也就7页、六七页，也就这样。但是每一页要展开讲嘛，然后基本上就是，比如说你要是想介绍一下你自己的网站，你就把一个网址链接放在上面，然后你就点进去，就跳转到你的网址链接了嘛，基本就这样。然后比如说再做一些，就是你现在你的一些。个人的一些优势啊，或者说是你为这个团队带来了什么新鲜的一些内容啊，这些都可以放。准备面试突击的时间用了多久？每天刷题的时间大概有多少小时？怎么安排时间管理？你说的是 A 厂的面试吗？应还该是？是吧，或者是跳槽？我觉得他的意思应该是说，对，已经进入 A 厂要去刷题了。然后，当时你还在工作的话，我那段时间其实工作特别忙，而且那段时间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面试，就是我当时是我拿了俩 offer，相当于是，就第一个拿到了以后，然后就是 A 厂还在继续的那种，但是就是确实心态上好了很多，就是拿了一个 offer，你再去 A 厂面的时候就会淡定一些。每天刷题的话，基本上就是晚上下班以后，大概2-3个小时。零基础转前端难度稍低一点，你这么认为吗？还是觉得直接学全栈比较好呢？我是当时学的全栈，我一开始我前两份工作基本上也干的都是全栈。其实我就是现在在 A 厂干的是前端，我选前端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我之前的工作，包括我之前的技术储备，就是 Adobe 那一套，我觉得是对我前端晋升也好，还是就是现有工作也好，我觉得是有加持的，所以我选前端。但是后端我也能做。我觉得零基础学完以后学全栈，学出来以后，我觉得就挺，就前后端基本上就都会写，然后就看个人爱好吧。好的，疯狂刷题，这个又是问到刷题了。LeetCode 的你说你没刷，系统设计，LeetCode 就是对没刷，但是我进了 A 厂以后，我开始刷 LeetCode。天啊！我那个时候就是周六日基本上都在刷题，对，就是除了平时晚上下班就是以后刷，然后周六日就全搭进去了，都在刷题。哎，正好这两位朋友都有问说你是去哪儿刷的，就他不知道去哪儿刷比较好。我当时刷是这样，我那个不是咱们有个那个 W3C School 吗？那上面有一个配置叫 How to，上面全是 Components。
它原来的那个 components 呢是用 vanilla HTML CSS 和 JavaScript 写的，我把里面所有的能看到的组件全都转换成了 JavaScript， 转成了那个 React。 哦天啊，你这个方法真的我也学到了。就是你虽然考试的时候说实话没有原题，但是算是一个组合题吧。嗯，就是里面的题基本上如果你都刷完，其实你就手挺说实话挺热的了。嗯，那你考试的时候，你之前疯狂刷题准备，以后考试的时候是会不一样的，会淡定一些。好的，徐晨是面的哪个级别 ，senior 还是 mid？ 考法会不会不一样？什么？你说 A 场吗？对，这位朋友应该问的是 A 场，对，他说 A 场。嗯，我现在是我面的是他，不是我面的是啥，而是他最后给了我啥？嗯，就是我最后拿的是 P 三。OK。嗯，他问的这个考法会不会不一样？我觉得，嗯，反正我 senior 我不知道 ，mid 和就是 mid 应该是属于 P， 应该是 P 四吧。反正我知道 P 三和 P 四是一样的。Okay. senior 不清楚。好的。senior 应该是 P 五。什么时候联系你的 A 场？是21年的时候吗？对吧？应该就是去年年底。对，去年，嗯。好，第一份工作，刚刚徐晨分享过了，如果错过的朋友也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回放，今天所有的内容也会给大家到时候有个回放，如果前面不小心错过的话。这个实习多久就去找？当时在匠人实习得有3个月吗？我匠人的实习其实1个多月就结束了，后来不是那个在这儿写代码写了多久啊？反正应该，哎呀，记不住了，有点久远。好像应该是不到半年吧，还是半年吧，差不多那样的。嗯，对，差不多，我印象中也差不多，我们两个当时也那个时候认识的。对，哎呦，这个问题太私密啊，就分享现在在哪个组。现在在哪个组 ？Fusion。Fusion， 好的。职场英语口语如何提升？多说多听多练。系统设计怎么准备？这个好像刚刚打过，就打过看。对，他问你是不是从 Web 入门开始上的全站？是，这个连我都知道。嗯，对。从第一天开始接触 IT， 找到第一份工作大概多久？他可能想知道这个确切的时间。说实话，如果没有疫情的话，我应该在半年左右。但是疫情的话，我当时应该是。应该是不到11个月吧，还是不到12个月？好的，好，这位朋友，小房总有那个思路了吗？好，没有搜到 LinkedIn， 等一下不那个晚点让我们的那个客服给大家发群里，这个不用担心哈。嗯，是 frontend， 对，现在你说你现在在 frontend， 对对对。嗯，面试难度是不是比中小公司高很多？听起来就高很多吧？你听级别就能听出来了，都五的是吧？我原来在公司也是 mid 的呀，但是进去了以后又给 P3 啊，然后现在就是很多就是大部分都是 senior 给 P4 吧，然后基本上是外面的很多 tech lead 或者是 manager 就是那种给 P5。 嗯，如果大家如果迟到的话，就明天上午，应该是明天上午吧，或中午之前就可以给大家到回放，也是会发在我们的群里。投第一份简历的时候怎么去描述自己的 IT 工作年限呢？第一份工作 IT 工作年限，我当时因为是在匠人实习嘛，然后就把匠人的那个工作也写进去了，还有就是原来在国内确实也是干过网站编辑的，所以说就是也是在说的时候，在去面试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要花一些心思吧。嗯嗯，是全职学习了半年吗？就当时是全职学习。匠人的实习和做项目是全天吗？这个我可以回答，是的。这个如果你愿意周一到周五全部都做那是最好的，但至少你得满足一周20个小时。对，最慢找工作的学员是多久？哎呀，这个我还真不太清楚，感觉大家都挺快的，甚至有点越来越快的趋势了，我只能说。现在的市场特别的好，真的就是比我那时候找工作，我那时候应该是最难的，就是公司都不放工作岗位那段时间。嗯，就是最早就是刚刚开始疫情的时候。
那个时候因为还没有开始特别开启远程办公什么的，那段时间还是属于面对面面试的时候，然后就很多人隔离不想面。好吧，这个在哪刷 React 题？刚刚说的是那个，我要不给大家。但是这个我不一定适用于你啊，我只是说我自己是这么干的。对。对，但是其实，怎么说呀？其实，哎呀，我现在刷完了以后，其实你说真正有多少帮助吧？你帮助肯定是有的。嗯。但是我也不能保证说你都刷完了，你就一定能考过或怎么样，就是我觉得平时积累也真的很关键。对，他考的那些东西都是平时你工作的时候要用的。嗯，是的，就刚刚学生说的这个，他因为做了很多都刷的 React 那个，他就是把W3 School 这位朋友知道吗？就如果学 IT 的话可能都有听说过，他就把上面 How to 那个部分就去用 React 写了一遍。我觉得这个方法我自己都觉得很不错，我也学到了。在银行工作有没有转到 IT 的建议？这个徐晨能给建议吗？还是参照我前面自己的那个评估一下吧。OK， 我觉得你自己评估一下会比较好。然后如果实在不行，我记得原来好像王老板说有一个题啊，我记得是不是？就是看你能不能就是那零基础啊，还是全站班能不能学？当时我记得他给个游戏吧，还给个啥？就是有个五子棋吧。我记得我们当时做的时候做的翻牌游戏，现在是不改成五子棋了？就是你可以随便先刷几道题，你先看一看，看看自己，比如说，哎，做点小程序啊，小方程啊，自己看看愿不愿意写，嗯，然后看看烧脑的话，头发掉的怎么样，发量够不够？对对对，对，我觉得就是可以，大家其实如果真的零基础，真的是可以去网上先就搜几个视频看一看，或者真的做点这种测试，如果。就像刚刚许晨说的，完全没兴趣的话，我觉得大家如果强行转是会觉得很痛苦，但是如果你真的很有兴趣，你会发现非常有意思。这个朋友说他是 Serbian 的 Hacker Rank 5， Hacker 五道题的意思吧，Hacker Rank 有法、他说 A 厂是不是也有，但是刚刚许晨说的是没有办法，但是我不知道 A 厂应届生考不考啊，我那个社招反正我没经历过算法。嗯，全职上班的话，上匠人培训班要学更久。对，我们的课程是设置是3+3。对，如果你是完全零基础的话，你是做会计的，那可能前面还要再学一个入门。入门现在应该也是3个月吧，我记得。所以就是入门加全栈，再加上你的项目的话，你至少得有一个小一年的准备吧，我觉得这位朋友。嗯，如果你还是全职的话，确实是可能晚上就要像学生说的得熬夜，我感觉下班以后确实得没有多少时间了。